注意看，视频画面播放中展现眼前的是在空中旋转，变换着阵型，震撼中会不会觉得这是鸟吗？是什么鸟如此神奇？对，这就是椋鸟群，鸟纲雀形目椋鸟科的一种鸟类，体长17到30厘米，广泛分布于欧、亚、美、非4大洲，数量庞大，经常上万只在空中进行飞舞表演。让人惊叹的是，那么大的群体一起飞，它们是怎么做到有条有序地飞出各种阵型的呢？据生物学家们通过长期的观察研究表示，这种飞行模式是每只鸟呢只需要记住周围7只鸟的位置关系，进而调整与伙伴的动作保持同步，就做到了群体一致性。神奇的大自然中，并非只有椋鸟能飞出鸟浪，下面让我们看看还有什么鸟。鸟纲，横形目科，玉科鸟类，为水滨鸟类，全世界共有218种，中国有77种，属于中小型涉禽，种类多、数量大的一类水鸟。鸟纲，雁航目，鸦科野生鸦类，有10余个种类，能进行长途的迁徙飞行。鸟纲，雁航目，雁亚科的大雁，属于大型水禽，一种长途迁徙的候鸟，